姐妹们，没有加一滴水的奶香开花馒头，比面包还要松软，奶香味十足。你们看，个个都开花。我这里呢，准备了200克的温牛奶，然后再加上5克的酵母粉，1勺白糖是促进酵母发酵的啊。然后再打上2个鸡蛋，这样做好之后呢，会更蓬松，而且还会更有营养。先用筷子呢，充分的搅拌啊，搅拌到让这个糖和酵母融化了，这样呢，发面会发得更快，发出来效果也会更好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加入普通的中筋面粉，先用筷子给它搅成面絮。家里有猪油的话呢，可以再来上1勺猪油。我们再下手把它揉成团儿。如果觉得不好揉的话呢，醒上5到10分钟再来揉就好揉了。面是不用醒发的啊，直接移到面垫子上，像搓衣服一样这样给它搓啊，多搓一会儿。搓得越久呢，我们做好的馒头呢就会越光滑。你们看，现在这个面呢已经很光滑了，这个面团呢是稍微偏软的。然后再稍微给它搓长。我们想要做好的馒头个个开花呢，接下来重点来了，用刀呢把它分开，分成4份，然后中间呢用刷子给它刷一点油。刷的时候呢，边上留一点，不要刷啊。刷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回归到原位，把边上这个地方呢一定要给它捏紧了啊，要不然蒸完之后容易散开。然后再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给它搓长。切的时候呢，像这样用刀来回推拉着切，别一刀给它切下去啊，要不然切出来这个切口呢不好看。我们想分成多大呢，就分成多大。我这里呢一共是分了9个，然后再给它整理整理，上面呢给它刷一点点水，给它蘸一点黑芝麻。全部做好之后呢，放进蒸锅里面。我们先不要上锅蒸啊，要让它醒发好了再上锅蒸。家里如果太冷的话呢，就在锅里面放点温水放进去，这样呢会发得快一点。醒发至1.5倍大，拿起来轻飘飘的，从侧面按下去能回弹上来就可以了。但是也不要发得太大了啊，太大了蒸好了之后也会缩的。想要做好的这个馒头开花呢，这里一定要用大火去蒸，水开上锅蒸，上气了计时啊，大火蒸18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先不要打开锅盖啊，给它焖上3-5分钟再打开锅盖。其实我们很多家人在做面食这方面呢是没有经验的，如果面醒发的程度把握不好的话呢，一打开锅盖，冷热交替呢，这个馒头就会回缩的。好了，你们看，蓬松暄软的，不加1滴水的奶香开花馒头就做好了。